家好，今天呢又要跟大家介绍另一款的这个 Well 海的这个小小的这个露营灯哦，非常小巧漂亮哦。好呢，这一款呢就叫做 Well 海的这个松果灯，松果灯这样子的一个松果的造型哦。它跟我之前介绍的另一款呢有一些差别，主要是它的这个灯罩看起来比较大个，然后呢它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塑料的一个提带。所以呢，如果透过一个挂钩呢，把它挂在这个天幕下面呢，这样会是一个非常有氛围感的一个小灯哦。好，这个小灯的设计呢，大概是这样哦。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灯罩上面其实是有一些字哦，写的什么呢 ？Series Adventures，什么 Style Number 240117 ，Designed by WH 就是 Well 海啦。有一个非常可爱的这样子的一个 Well 海的一个名牌。好，它的造型呢，基本上呢是这样的哦，下面就是一个灯罩跟这一个铁质的这个保护框哦，它的制造也是做的非常的漂亮，很顺滑哦。这个灯罩呢也是蛮厚的，里面就可以看到这个 LED 的灯条跟这个底下有这一个灯珠。好。看到吗？整体造型是这样哦，而且它也有非常多的颜色的选择哦。等一下以图片的形式放在上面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开启这个灯光看一看吧。好，这个是 LED 灯条，这个是纯白灯，在下面的白色灯珠。然后这个呢是什么呢？它有一个这样子的呼吸灯的这样子的一个效果哦，看到吗？好，最后呢是高亮全亮的一个模式哦。好，就是这个白灯再加上这个黄色的 LED 灯。好，关闭。好，我们再看多一次。好，这个是 LED 灯，如果长按的话，其实可以做到这个无极的这个调光哦。最暗的情况大概也有20流明这样子的一个亮度。最亮呢可以达到200流明哦。它的那个使用的续航时间呢，大概是5到40个小时哦，其实也是非常足够哦。如果不要开最大的亮度的话，3天2夜的露营是没有太大的问题的。它的电池容量呢，会比之前的那一款略小一点，它是1200这个毫安时哦。好，我们关灯看一下整个实际的效果吧。好，这个是最亮的这个黄色 LED 灯条哦，我们调到最暗来看一看。是这样哦，其实是就是在入睡过後，可能就可以把它调到最暗哦，就当做一个警示还是一个微亮的一个光源哦。好，最亮。好，这个是白灯的情况。这个是呼吸，所谓的呼吸灯，它会切换这个白灯跟这个黄灯，是蛮有氛围感哦。好，最后一个模式呢，就是一个全部的灯珠都打开哦。好，这里就也可以做这个亮度的调整哦。最暗，到最亮是200流明哦。好，其实可能有2个到3个呢挂在天幕底下呢，就它的亮度我觉得已经蛮足够的。好，这一款灯呢，它的价位呢大概也是在马币30块左右哦。我觉得以这样子的一个品质30块左右这样子的一个价位，我觉得性价比是非常高的哦。所以呢，可能要买2到3个呢，挂在天幕底下呢，也不会有太大的这样子的一个负担。主要是它的造型其实也做得非常的漂亮，整个灯呢感觉就非常有质感哦。虽然讲上面这个灯罩是塑料，整个大概只有这个保护框是铁质的，其他都是塑料的。但是拿在手里其实沉甸甸的，蛮好的。其实我觉得绝对配得上它这一个价位。所以也是一个阿伦才非常推荐的一个非常小巧的这样子一个挂灯哦。
好，这个就是之前我介绍的这个松果灯啊，这个是可以挂在挂着的这个有这个挂带的这个松果灯，两个都是松果灯哦。造型呢就看大家喜好哦，两个都是非常小巧，一个巴掌就可以拿起来的，所以呢，对收纳方面呢就有非常的友善哦，用小小的箱子就可以把很多的这些灯收集起来，而且呢，各种不同的颜色呢也是非常的讨喜哦。好，最后也补充一下哦，这两个松果灯呢，其实它并没有很好的防水的性能哦，所以最好呢是要在那个室内，就是说帐篷或者天幕底下使用哦，不要把它挂在暴露在外面可以被雨水淋湿的情况哦，那就可能就不太好咯。主要是呢，这样子的一个价位呢，就没有所谓的这种很好的防水性能，但是短时间的淋雨呢，只要及时把它抹干呢，其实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哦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咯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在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，拜拜。